41岁的主妇秋山荣子遇到一件烦心事，那就是小学5年级的儿子犹太在学校受人欺负。虽说是受人欺负，但是好像还没有到挨打的程度，只是被一块玩的朋友们排斥在外，总是被别人当成做坏事的那一个。虽然犹太嘴硬，我哪里被欺负了？但是犹太郁郁寡欢的身影让荣子揪心。犹太喜欢打棒球，可是小朋友拒绝他。大约2年前，犹太出了错，队友们毫不留情地大声地训斥着他：你小子运动神经太迟钝了吧，都是因为你，对方得了3分，我们输了的话都怪你。荣子想，犹太确实没有什么体育天分，但是他也有长处，他是个心眼很好的孩子。荣子感觉这些孩子真是可恨，他们没有看到自己儿子好的那一面。对于犹太而言，没有人找自己去玩棒球，应该是最痛苦的事情了。他越来越对荣子乱发脾气，但是犹太不肯向妈妈倾诉自己的难过和寂寞。荣子尝试教他如何和朋友们搞好关系，他却回嘴：烦死了，你不要管我了。荣子也曾经提议转校好不好呢？但是儿子的回答是：要是给我转校，我就恨你一辈子。荣子决定打电话给先生最近在街上遇见的老同学，他是管理顾问，对心理学也很有研究的石口先生。正当荣子不知道该怎么说的时候，石口先生那边发话了：您就是秋山的太太吧？是的，我是。很高兴认识您。请问是不是我丈夫告诉您了？是的，您丈夫简单地告诉了我一些情况。您是为了犹太的事烦心吧？可以跟您谈谈这件事吗？现在我刚好可以空出1个小时的时间，您就在电话里讲给我听，好吗？荣子简单地讲述了自己的儿子受人欺负，以及被小伙伴们排斥的事情，还有昨天发生的那件事。石口先生说：我理解您的苦衷，对于父母而言，再没有比遇到这种事情更让人揪心的了。听他这么一说，荣子的眼泪马上流了出来。意识到对方在哭，石口先生沉默着，等他平静下来，然后他说：秋山太太，如果您真想解决这件事的话，那么就可能找到解决问题的突破口。只要能够解决问题，我可以做任何事。该怎么做呢？好，让我们来找找方法。首先，可以肯定的是，您一定对身边的某个人有意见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在心理学的研究结论就是，您由于心爱的儿子被别人责备而感到烦恼，这是因为您没有感谢某位应该感谢的人，相反却一直在责怪那个人。孩子被欺负，为什么和我的私事有关系呢？听起来怎么有点宗教的意思在里面呢？这么想也不是不可以。现在的学校教育仅以实体物质为对象，我们学到的是物质科学，而我所说的属于心理学范畴。这是很早以前人们就发现了的一种法则，
自古以来，人们会用宗教诠释某种心理学概念，所以我认为您可以先用宗教概念来理解。在此声明，我自己没有加入任何教派。可以给我讲讲这个心理学的法则吗？现实中发生的事情是一种结果，有果必有因，也就是说，您可以把现实人生想象成反映您内心思维的一面镜子。我们照镜子的时候，会注意到我的发型乱糟糟的，或者怎么搞的，今天脸色这么差劲。如果没有镜子，人们就不会注意到自己的模样。请您把人生视为镜子，多亏人生这面明镜，我们才能看到某种本质，才能获取改善自身的契机。无论处于人生的哪一个阶段，我们都要随时随地学习成长。您从我的烦恼中看到了什么呢？因为您所得到的结果是心爱的儿子被别人责备，我认为您责备了某位理应亲近的人。您是不是反感某位理应感谢的人，或是身边的谁？说到身边最亲近的人，您对您丈夫的态度如何？我很感激他。我丈夫是货车司机，他干活挺卖力的，养活我们一家。这就最好了。但是您把他看得很重吗？您尊敬他吗？当听到尊敬这个词，荣子心里咯噔一下，因为荣子总觉得丈夫有让她看不起的地方。从荣子的角度看来，乐天派的丈夫是一个想法肤浅的人，甚至可以说是缺乏教养的人。荣子是大学本科毕业，丈夫却是高中毕业。不仅仅如此，丈夫言语粗俗，只喜欢娱乐杂志。爱看书的荣子可不想让儿子将来也成为丈夫那种人。荣子把这些想法一股脑地倒给了石口先生。您认为一个人的价值是靠教养、知识，或是他思想的深度来决定的吗？不是，我绝对没有这么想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长处和特点。那么为什么您用没有教养这个理由鄙视您的丈夫呢？是啊，是很矛盾。您和他的关系如何？我的丈夫言行很容易惹人生气，气不过我就和他大吵一架。您丈夫是怎么看小犹太的事情呢？犹太被欺负，我对丈夫唠叨过无数次，但是我听不得他的想法或是建议，从来没有和他好好谈过。可能我丈夫认为我是最听不得别人意见的那种人了。明白了，应该还有一个更关键的原因，在您认同自己的丈夫之前，必须先解决这个最为关键的问题。还有更关键的原因？是的，我们必须找到您不愿意认同自己丈夫的根本原因。我想问的是，您感谢自己的父亲吗？父亲吗？当然是感谢的啦。在您内心深处，有没有想过，我不能宽恕父亲呢？荣子被不能宽恕这个词击中了，自己可能确实不能宽恕父亲。虽然嘴上说感谢生养自己的父亲，但是内心并不喜欢父亲。出嫁之后，每当逢年过节，荣子都要携夫带子回娘家，但是和父亲之间仅限于打打招呼。回想起来，从高中开始，和父亲之间就不知不觉地砌起了一堵高墙。
我确实没有宽恕我的父亲，我不可能宽恕他。果然是这样，我并不想逼着您宽恕您的父亲，不过您想试试看吗？我烦恼的根源真的和我的父亲，我的丈夫有关吗？照我说的去做，您就知道了。那么我应该怎么做？那么请你在纸上随意写下所有不能宽恕父亲的理由，触到伤痛，您甚至可以写混球一个，这个混蛋，极度讨厌之类的话。如果您想起来具体的事情，也把它写上去，再写上当时是怎么想的，把所有的愤恨和痛苦都发泄在纸上。写的时候千万别客气，直到您充分发泄出来，平静下来了，再给我电话，我的手机号也告诉您。荣子很疑惑，这种做法能够解决儿子的问题吗？但是与其质疑到底，不如放手一试。只要能够解除现在的烦恼，什么事情他都可以做。而且荣子觉得石口先生的话语里有着某种不可抗拒的说服力。他放下电话，开始在写报告的纸上写下对父亲的种种看法。那个从自己儿时就开始不断挑剔的父亲，总是在吃晚饭的时候喋喋不休的父亲，当孩子们稍不如己意就会大发雷霆的父亲，父亲曾经让自己伤透了心。爸爸从来不考虑我是怎样想的，并且他一喝酒就对工作上的事情乱发牢骚。还有，父亲是建筑公司的工地监督员，每天总是穿着脏兮兮的工作服回家，也不换衣服，就那么一身灰土的吃饭。这件事也让人讨厌。荣子把自己对父亲的看法写在了纸上，走马看花地瞄一眼，都能看到很多类似父亲没有人情味，没资格做别人的好父亲等过激的词语。他还想起了这么一件事，自己在高中的时候曾经和同班的男生在星期天约会过，正和那个男孩子一起溜达时被父亲看到了。等他回家之后，逼问和说教就开场了。荣子之前对父母撒了谎，我是和女同学一起玩。父亲却绝不容许自己撒谎。荣子至今都忘不掉父亲的训斥。你和那家伙之间都到了要欺骗父母这种见不得人的地步了吗？我看你成不了正经的女孩子。回想到这里，荣子委屈地流下了泪水，于是把羞愤也写在纸上。爸爸，您就是那么个臭脾气，所以我才撒谎的。不知道我撒谎也是您造成的吗？还说什么成不了正经的女孩子，太过分了。您知道您的话多伤人吗？您这种人也不是什么正经的家长。就是因为这件事，我才不想和您讲其他任何事情。您这是自作自受。他边写边哭，再看看时间，已经过了中午，不知不觉过了将近2个小时。他在10多张纸上写满了自己的愤怒，不知道是因为毫不留情地写了这么多，还是因为尽情痛哭一场。他的心情已经平静很多。下午1点过后，荣子再次给石口先生打电话。您把自己的想法全都写进去了吗？是的，全都写了。我大哭一场，现在心里好受多了。已经宽恕您的父亲了吗？老实说，还没有达到这种觉悟，但是只要我能够做的，我愿意尝试。如果
我真能宽恕父亲，我会很高兴。那么我们来试试吧。宽恕您的父亲，不是为了别的，而是为了您自己获得自由。请准备好纸笔，写下个标题：对父亲的感谢。您会为什么而去感谢父亲呢？首先是他辛勤工作养育了我们，多亏父亲的工作，我们一家人才会有饭吃，我才能长大。那么把您的感谢写在纸上吧。其他还有什么呢？我上小学的时候，他经常带我去公园玩。这个也写上。还有呢？好像就这么多了。请再找一张纸，写下对父亲的道歉这个标题。您有没有对父亲要道歉的事？一时想不起来，应该是我心里一直讨厌你，但是我内心深处并不想道歉。不想真正道歉也没有关系，我们可以先从形式上入手。请您先把刚才说的那些写在纸上。写好了。您说从形式入手，我该怎么做呢？现在就需要您拿出勇气来了。也许这是您一辈子最需要勇气的时刻。我所建议的行动，可能恰恰是你最排斥的，需要您自己判断做还是不做。现在就给您的父亲打电话，告诉他您的感激和歉意。如果没有真情实感，就把准备好的话说给他听。只要读出写在对父亲的感谢和对父亲的道歉这2张纸上的内容就行。如果您说这些话的时候，对方马上挂了电话也没有关系。怎么样？试试看吧。确实，我要鼓起前所未有的勇气才能做这件事。但是，如果这件事可以消除我的烦恼，那么我的勇气就是值得的。但是，真的太难了。做还是不做，要靠您自己了。我认为人的一生中，至少应该有一次鼓起勇气去完成些什么。我还有其他事情要做，电话就打到这里吧。如果您做了的话，请告诉我，我再教您下一步怎么做。让荣子可以接受的是，形式上也可以这句话。说到道歉，不可能有真情实感，因为他一直认为错在父亲，自己去道歉是不合理的。但是仅仅需要照本宣科的话，尝试一下也无妨。荣子决定打一个电话试试，能走到这一步，自己都觉得不可思议。如果没有这么一个契机，可能荣子这一辈子都不会和父亲在电话里交谈。结婚之后不久，给娘家打电话时，只要是父亲接的电话，荣子马上就会说：是我，妈妈在吗？现在荣子只要刚说一声是我，父亲就马上在那边喊妈妈。喂，荣子的电话。父亲心里明白，荣子是不会和我聊的，但是今天却要在电话里和父亲交谈，越犹豫就会越打不出去。荣子下定决心拨了电话号码，接电话的是母亲。妈，是我。是荣子啊，还好吧？还行。妈，爸在吗？哦，找你爸，找他有事吗？有点小事。诶，这可真稀罕，告诉我找爸爸有什么事？这个嘛，一时讲不清楚，能让爸爸来听电话吗？好，你稍等。在听到父亲声音之前的那几秒钟，荣子已经紧张到了极点，一直讨厌父亲，拒绝向父亲敞开心扉，而现在就这么对父亲说出感谢的话，
向他道歉，想想都觉得不可能。但是儿子的事情让荣子陷入如此深的烦恼，以至于他采取了一般情况下不可能采取的行动。如果可以从这种苦恼中解脱，什么样的事情他都愿意去尝试。父亲来接电话了。什么事？找我有事吗？荣子不知道说什么好，就这样慌慌张张地开始了。我想说的是，我以前没有对您说过这些，但还是说出来好些，所以给您打电话。爸爸，您在建筑工地上工作非常辛苦，是您那么卖命工作，我们才能有温饱生活。爸爸，您还记不记得小时候带我去公园玩？怎么说好呢？我从来没有说过什么感谢您的话，所以我想好好说声谢谢您。还有，我以前总爱跟您唱反调，所以我还想对您说声对不起。虽然始终难以好好地说出谢谢和对不起，但是荣子此刻的所思所想全部都吐露出来了。父亲会不会啪的一声挂断电话呢？电话那头一点动静也没有。荣子正想着怎么什么声音都没有，是不是挂断了？这时候话筒那边传来了母亲的声音：荣子，你和爸爸说什么了？怎么了？你爸哭得很厉害，是不是你说了什么不该说的？话筒那边传来父亲的哽咽声。荣子非常震惊，自己从来没听父亲哭过一声，他可是条硬汉子，可是现在却真真切切听到了他的哽咽。自己仅仅在形式上表达的感谢，却让坚强的父亲抽泣得说不出话。听到父亲的哭声，荣子的眼睛里也溢出了泪水。父亲爱我，比我爱他要多得多吧。他一定想和我亲亲热热地说好多家常话，我却一直拒绝父亲的爱。父亲他一定很寂寞，无论多么艰辛的工作，什么样的苦难都能忍受的坚强的父亲，现在却泣不成声，不能对女儿传递自己的爱，这种煎熬才最使人难过。泪流满面的荣子也开始呜咽起来。隔了一会儿，听到妈妈的声音：荣子，告诉我发生了什么事。妈妈，再让爸爸听电话好吗？父亲接了电话，或许因为刚刚哭过，他的声音好像都在发颤。荣子，对不起，我不是一个好爸爸，才让你这样讨厌我。话筒那一边再一次传来父亲的呜咽。爸爸，对不起，是我不好，非常感谢您养育了我。荣子的声音也被呜咽声掩盖了。不一会儿，话筒的那一头传来母亲的声音：你们到底怎么了？等你平静一点再告诉我好了。挂断电话之后，荣子失神地坐了一会儿。他讨厌父亲已经长达20多年，一直不能原谅父亲，一直认为自己是受害者，仅仅看到父亲令人讨厌的一面，没有看到其他方面。父亲的爱，父亲的脆弱，父亲的笨拙，他统统视而不见。父亲是如何忍受这种难过？一个做女儿的又如此让父亲心酸痛苦，一时间思绪如潮，对父亲的感谢在心中激荡。首先从形式上入手，
真情实感就会随之而来。他开始能够理解石口先生的话了。还有1个多小时，犹太就回家了。正这么想着，电话响了，是石口先生打过来的。您还好吧？我是石口，现在我刚好空出来40-50分钟，所以马上给您电话。刚才我有事先挂了电话，话只说了一半，所以我放不下心，再打来问问情况。我已经给我爸爸打电话了，还好我打了这个电话，非常感谢您，遇到您真幸运。荣子简单的说了一下和父亲通话的内容。您这么有勇气，真让人敬佩。我一直认为犹太被欺负是我遇到的最大的麻烦，现在感觉到常年不肯原谅父亲才是最大的问题。犹太的问题让我有机会和父亲和解，真感谢犹太带给我的麻烦。这是因为儿子带给您麻烦，才能让你尽力去捕捉产生这种麻烦的蛛丝马迹。看来您已经能用比较正面的态度去看待这件事情了。有这么一种必然法则，如果掌握了必然法则，人们就可以看穿未来必然发生的事情。实际上，人生中所遇到的问题，是为了让人们注意到某件重要的事情。总之，所有的问题都不是偶然发生的，而是一种必然的产物。不管遇到什么问题，我们都拥有解决它的能力。只要我们勇于向前，并相信爱的力量，那么总有一日我们会心怀感激地想，多亏发生了这件事，我才得以解决这个问题。确实是这样，但是犹太的事情究竟能怎么样才能解决呢？想起来我还是担心。您觉得犹太的事情还没有完全得到解决，可也许事态已经朝着解决的方向迈进了一大步。这是因为你们血脉相通，心心相印。如果找到了根本原因，那么结果可能已经产生变化。真的能解决犹太的问题吗？问题的解决依靠的是您自身的力量。现在我们来理顺这件事。在犹太的这件事上，您最难受的是小犹太不肯对您敞开心扉。您曾经说过，为人父母却又对儿女无能为力，再没有什么比这个更让人感到可悲、感到心碎的了。您再也不想品尝这种心酸的滋味。是的，儿子不愿告诉我他受欺负的事。虽然我想帮助他，但是他拒绝了我。我是真的无能为力啊！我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孩子孤孤单单，却什么也做不了。作为母亲，再没有比这个更失败的了。我理解您的难过，我想您应该明白，在您承受这种难过时，有一个人也被同样的辛酸折磨着呢。哦，是谁呢？此时，荣子的脑海里浮现出父亲的身影，是爸爸。他常年被这种难忍的辛酸折磨着。女儿对自己紧锁心扉，女儿拒绝和自己交流，为人父母却对儿女无能为力，和我的辛酸一模一样。爸爸他一直难过了20多年，眼泪静悄悄地划过荣子的脸颊。我懂了，我和父亲因为同样的事情而承受同样的痛苦。我终于明白父亲为什么会泣不成声了。人生中所遇到的问题，是为了让我们注意到某件重要的事情。我重新理解了父亲的痛苦，多亏犹太，我才能有机会理解爸爸的痛苦。无论是您的儿子还
还是父亲，你们内心深处是紧紧相连的。犹太对您的态度反射了您对父亲的态度，若非如此，您很难注意到自己对父亲的态度。感谢我的小犹太，我真想对他说，多亏你让妈妈注意到这么重要的事情。之前我心里一直怪他，为什么什么事情都不跟妈妈说呢？现在您也能理解儿子的心情了吧？是啊，当我还是小孩子，我最讨厌爸爸唠叨，讨厌他总是干涉我。现在想起来，他的唠叨不正是因为他爱我吗？可当时却觉得是负担。犹太的想法一定和我当时一样的，我强加给他的爱成了他的负担。您小时候希望自己有个什么样的爸爸呢？希望他信任我，希望他说我们家荣子真棒啊！我确实不信任犹太啊，我确实认为没有我一个小孩子能成什么事，所以我总是追问他这个那个，教训他。我看我一定要更加信任儿子了。现在您理解了父亲的痛苦和儿子的郁闷，让我们看看您丈夫的情况吧。还记得吧？早上您给我打电话的时候，我曾经说过，由于心爱的儿子被别人责备而感到烦恼，这是因为您没有感谢某位应该感谢的人，相反却一直在责怪那个人。记得当时我还说出了我并不尊重我丈夫之类的话。现在让我们重新来过，您是怎样看待自己的丈夫的呢？无论如何，我都认为他是没有教养的人，想法单纯的人。你看看我家犹太被人欺负，我烦成这样，他却一点事儿也没有似的，盲目的乐观。算我倒霉碰上了这样的一个人，我可不想和他商量，所以即使他提出什么建议，我也不想听。说到这里，荣子猛然发现自己对丈夫的态度和自己对父亲的态度何其相似，于是她接着说，就像我对爸爸所做的那样。正是这样，女性对于父亲的态度往往投射在她对丈夫的态度上。不过我从您的话里可以听出，您丈夫很信任犹太啊，真的是，我真应该好好向丈夫学习。犹太很乐意和爸爸讲心事，因为犹太得到了爸爸的信任，所以他也向爸爸敞开心扉。我真的是完全没有看到丈夫的优点。就应该这样想就对了。现在作业来了，做不做请您自己决定。今天下午您写下了对父亲的感谢和对父亲的道歉，还是在同样的纸上，请尽可能地继续写出想要感谢或想要向父亲道歉的话，用多少张纸都没关系。写完了之后，请再准备另外一张纸，这张纸的标题就是我应该怎么样和父亲相处。这并不是让您为过去和父亲之间的关系而悔过，而是希望您可以从中找出和丈夫的相处之道。还有就是犹太晚上睡着之后，看着他默念100次谢谢你，怎么样？试一试吧。好的，我一定试试。电话挂断不久后，犹太回来了。犹太把双肩书包扔在玄关那里，却和平时一样拿着手套和球到公园玩去了。昨天还被小朋友们追着打，这孩子今天还去公园干什么？荣子心里非常担心。荣子尽量赶走脑海对儿子的千丝万绪，
开始做作业。这时候，他想起来很多需要感谢父亲的事情。父亲在工地工作，虽然辛苦，他却一直吃苦耐劳，养活一家人。小时候，我有几次半夜发高烧，每一次都是父亲开车送我去医院看急诊。父亲干的是体力活，半夜爬起来该有多累啊！当我还是个小孩子时，他带我去沙滩或者河边去玩，还教我游泳。小时候，我喜欢吃哈密瓜，每年过生日，父亲都会买哈密瓜给我吃。小时候，附近的孩子欺负我，父亲跑到孩子家里去为我评理。我考上私立大学，他一句牢骚都没有，马上给了我学费。当时我的学费对家里来说应该是很重的负担。当我被一家公司聘用，他高兴地叫了寿司外卖，非常昂贵的寿司。我说了一句不喜欢吃寿司，一口没吃。父亲很沮丧，因为怕孩子们万一急需用钱，父亲给家里的每一个孩子开了银行账户。虽然钱不多，但是每个月都给我们存上一点。在我结婚的前一天，父亲想要把钱给我，但是我却以把钱带在身上不方便赶路为理由，没有当场接受，而是让他转到我的账户里。在写完应该感谢的事之后，荣子的脑海里马上浮现出应该道歉的事。他一边写，一边泪如泉涌。我是如此被宠爱着，爸爸他一直爱着不听话的我，我被不能宽恕这个念头囚禁了，根本没有意识到他的爱。爸爸这么爱我，我却没有给他任何回报，几乎没有做过什么孝顺他的事。他也意识到自己对父亲的工作没有尊重过。他一直认为父亲的工地监督工作不入流，没品位，直到这时才意识到，正是因为父亲一刻不停地努力工作，自己才能接受大学教育。他终于对父亲的工作产生了尊敬和感激之情。她曾经觉得自己丈夫的工作没品位，还认为自己丈夫没有教养。这种厌恶感和对父亲的态度何其相似。其实在很多事情上，自己也应该感谢丈夫。思前想后，她又准备了一张纸，题目是我应该怎样和父亲相处。对此，她马上就写出了以下的话语：我应该怎样和父亲相处？我应该注意到父亲言语和行动中包含的爱。我不是一个完美的人，所以我应该理解父亲的不完美和笨拙。我应该感谢父亲为我所做的一切。我不仅要被父亲关怀，还需要关怀父亲。我要让他高兴。还有，我应该把我心中的不满说出来，让父女之间建立融洽的关系。写完这些之后，荣子猛然发现，这不正是和丈夫的相处之道吗？为了家庭而辛勤工作的丈夫，是人生之旅中始终携手并肩的伙伴，而自己却忘记对他表达感谢。或许这是荣子第一次对丈夫产生这样诚挚的想法，而这和自己已经懂得感谢父亲有关。今天就把感谢的话说给丈夫听吧。不知不觉中，荣子发现屋外天色已经昏暗了，她这才想起来，
今天几乎什么家务都没有做，从早上9点给石口先生打电话开始，整整一天都在和自己做斗争。晚饭怎么办呢？正这么考虑着，犹太回家了。嘿，妈妈，告诉你一件事。什么事这么开心啊？妈，你知道大树吧？昨天在公园用球砸我的那一个。啊，这个大树是最能欺负你的那个孩子吧？刚才我从公园回来的时候，大树也到公园来了。他说，我总是欺负你，对不起。真的啊？荣子感觉这简直是个奇迹，他甚至这么想，这一定是因为我和爸爸和解了。荣子想和儿子再多说些话，于是他叫了外卖。外卖送到之前，荣子对儿子说：妈妈以前对你的事情干涉的太多了，对不起哦。今后我一定会注意，不要那么啰嗦了。如果你需要妈妈的帮忙，一定要告诉妈妈。我相信我的好儿子。犹太一脸开心。知道了，谢谢妈妈。到底犹太还是希望妈妈能够信任自己的。犹太接着说：今天好奇怪呀，好事一件接一件。荣子听着也觉得非常幸福。不一会儿，外卖就送到了。妈妈今天要等你爸爸回来一起吃，你先吃吧。咦，为什么？我们平时都是先吃的。因为今天妈妈想等爸爸。你爸爸每天工作这么累，回家后一个人吃着冰冷冷的晚餐，该多孤单啊。那我也要等爸爸，我们3个人一起吃饭，那该多好。真是个好孩子，真像你爸爸。妈妈，你变了，你过去总是说爸爸不体贴人。是哦，那是妈妈不对。你爸爸又体贴，又勇敢，又坚强，他是男人中的男人。你不是说不好好学习，将来就会像爸爸那样没出息吗？对不起，那也是妈妈错了。你爸爸的工作很了不起，他可以帮助很多人，而且就是因为爸爸努力工作，我们才能吃到香喷喷的饭菜。我很感谢你爸爸。妈妈，你真的这么想吗？真的这么想的。听到荣子这么说，犹太的脸上绽放出灿烂的笑容。孩子们本身就是尊重父母的，以父母为榜样不断成长的。荣子的话对犹太而言，是允许他尊重自己的父母。做儿子的还能有比听到这种话更高兴的吗？不一会儿，丈夫回来了，3个人一起吃饭。尽管晚餐已经凉了，看到老婆儿子等着自己回家吃饭，丈夫非常开心。他一边吃着冷冰冰的晚餐，一边说：好吃，真好吃。吃完饭，丈夫去洗澡的时候，儿子很快地进入了梦乡。荣子看着儿子熟睡的小脸，开始在心里反复说着：谢谢你，谢谢你。不知道是不是这语言的影响，荣子内心深处的感激之情如潮水般涌出来。这孩子曾经让我如此烦恼，可正是他让我注意到人生中的一件大事。一切的一切，好像都是儿子引导了我。想起所有种种，荣子感觉自己的儿子就像是个小天使。不知何时，他已经泪流满面。今天真是一个让人流泪的日子啊！隔了一会儿，电话响了，一张传真滑了出来，是母亲的笔记。
他是这样写的：荣子，今天的事情已经听你爸说了。你爸爸他边说边哭，妈妈也高兴的眼泪都出来了。你爸爸说他活了整整70年了，今天是最高兴的日子。以前晚饭的时候，你爸爸总是要喝酒，今天却说醉了就体会不到高兴劲儿，太浪费了。结果他今天没有喝酒。女儿，你什么时候回来呢？我们很想你，妈妈。晚饭时一定要喝杯小酒的爸爸，今天却没有喝酒。自己的话语该是怎样滋润了父亲的心田？父亲身体不太好，还一直喝酒，是因为他总觉得孤单吧？荣子的眼睛里盈满了泪水。怎么了？怎么哭了？洗完澡的丈夫关心地问。于是荣子把当天发生的事一五一十地讲给他听。早上给石口先生打电话，在纸上洋洋洒洒地写满对父亲的愤恨和自己的委屈。下午打电话跟父亲和解。哦，连爸爸他老人家都哭了啊！丈夫眼圈红红的听着，于是又告诉他欺负儿子的那小子给儿子道歉的事。真是不可思议。我虽然不是很明白石口的做法，但是只要你高兴，那就比什么都好了。接着荣子泪流满面地向丈夫道歉。多谢你，老公，真的非常感谢你。今天我重新认识到应该更尊敬你的，以前我忽视了你的优点，真对不起。听了荣子这番话，丈夫终于也忍不住流了泪。第二天，荣子把所发生的事告诉了石口先生，由衷地向他表示感谢。却听说一大早丈夫就已经打电话给石口先生了。今天您丈夫给我打了电话，真高兴能帮助你们。我佩服您的勇气和果敢的行动，重要的是持之以恒。希望您每天都能在内心深处对父亲、丈夫和儿子充满感激。我再给您推荐几本书吧，我列了清单，一会儿传真给您。我建议您务必好好读读这几本书。当天傍晚又发生了这么一件事。我回来了。犹太开开心心地跑了回来。妈妈，你听我说，今天我那些朋友叫我去玩棒球了，玩去咯。儿子拿着手套开心地跑了。荣子的眼睛再一次盈满了泪水，他的喉咙哽住了，连去玩吧这一句话都说不出来了。秋山荣子女士，人生这面镜子确实能让我们留意到重要的事情。在此，我对有勇气并能果敢行动的你表示深深的敬意。我有一个小小的心愿，这一次你的经验也许会对别人有帮助。我希望在帮助别人时，我能够与他们分享你的经验。希望你的人生充满爱、感谢和喜悦。石口。